翻看一下这里哦，他求有六个学生的体重如下，求全距，全距怎么算？把最大值减掉最小值就好啦。那你看一下这段所有六个数字当中最大是几？74，扣掉最小值是几？52，所以扣掉之后是几？22，是出来了。好，可以后把这边看一下。